官司输了，号没了，人设崩塌了，钱赔了，这回舒服了吧？坐拥1300万粉丝的小胡军账号被封禁了，2年半的时间，你可以练习唱跳 rap 当练习生，也可以不遗余力持续造谣自己的老板性骚扰。咱就是说，有这毅力，干点啥都成事了。为啥非得在造谣这条不归路上走到黑呢？待遇不满意，不想拿违约金，可以谈，谈不妥，对不公堂打官司也是办法，合理合法的路你不走，非得整这出，真是把网络玩得明明白白的，伪造病例捏造事实，罔顾法律愚弄大众，6个人联合造谣重伤他人，事要怎么说，视频怎么拍，后续如何炒作，流量来了怎么变现，人家那是想的明明白白，活生生一个高端策划团队。要不是因为这个事儿，我都怕下一届奥运会组委会得请你们几个去给当顾问，拿自己清白做砝码，演技堪称奥斯卡，性骚扰加抑郁症，这组合拳那是招招致命。事实也如你所愿，赤足公司关闭了，孙老板个人身败名裂了，莫名其妙被网爆了好几年，换谁谁受得了？事到如今，法院判决都出来了，您这儿还硬挺呢？面具戴的太久就会长脸上，想再接下来，除非伤筋动骨扒层皮。所谓那个道歉视频也是给我整不会了，我喝几瓶啤酒没咋地，看完你那个视频给我整醉。按照你那个意思，就是我被性骚扰了，但因为证据不足，所以官司输了。还真是唱歌不看曲本，你离了大谱了。不认错不说，这还合计反杀呢。不得不说，这抗压能力也堪称顶级。上单 ADAP 打野辅助，你一个人全包了。这要是去了 BLG， 那昨天铁定能零封 T1 全场最佳 MVP， 非你莫属。实在不行，你出个抗压教学吧，我也收拾累帮你带货。就这教程，绝对能成爆款。事到如今，官司输了，号没了，人设崩塌了，钱赔了，这回舒服了吧？要我说，封个账号真没啥。这几年时间，你靠这么一大波流量，那也算赚得盆满钵满。哦对，应该就图这个造谣生事，目的不纯，转发500就够判了，你这少说都得几千倍了。还有帮着他网暴那些无脑的喷子们啊，稍微有点常识和思考能力的人都能想明白，被性骚扰这么大的事儿，你不报警，非得在网络上声讨。他发视频讲述的时候，那装束、那灯光、那拍摄，妥妥得折腾好几个小时。如果是真事儿，那得多大心？除了哭哭啼啼，啥实锤证据没有，3天2头发个视频和直播炒炒热度，从哪儿能看出来你是个受害者？这些疑点怎么就想不明白？互联网最突出的一个特点就是匿名性，在匿名的背景中，有些人内心深处的幽暗情绪就会被释放，白天被领导骂，同事排挤，父母催婚，房东涨价，各种各样的破事压得自己喘不过气儿，于是网络就成了发泄的最佳出口。现实中我不行，虚拟世界中我得有本事。粗鲁是弱者对力量的模仿，这句话说得很对，所以网络喷子根本上就是奔着吵架去的。我敢说，当时很多人都去讨伐过孙老板，现在真相出来以后，他们又掉过头来喷小慧君，因为喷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得喷。在网络上，你和这些人讲理没用，因为他们是吵架，讲问题是论证，但吵架不用逻辑，标语化的思维更不需要思考。知识越贫乏，你相信的东西就越绝对，因为你根本没有听过与此对立的观点。能力欠缺的人沉浸在自我营造的虚拟优势之中，常常高估自己的能力水平，根本不会客观评价别人，这就是达克效应，也是一种认知偏差，说白了是病，得治。哪一天网上全部实名制了，我敢说那绝对是一片和谐，喷的最凶那个会变成最乖的，因为平时他们就是这么夹着尾巴做人的。说到这儿，我相信有些喷子是不是又跃跃欲试了，来赶紧留言评论，我正等着和你们对线呢。